下班喽，今天带猫咪干哈？直接两手准备。猫咪是天生的猎手，这么快就发现了。看看小家伙找到了什么？哎，竟然是个蛏子，有肉，是活着的。猎手出击，不会看到螃蟹了吧？啊，只有几个小扇贝，也行也行，有收获就是好的。你别说，扇贝还真不少。刚说完就没什么东西了，这么点也不够吃呀。幸好我两手准备，咱们还能抓螃蟹。螃蟹嘛，得天黑才能抓。哎，不是抓猫的。这样一提，螃蟹一个跑不了。天总算黑了，来吧。接下来是等待时间。麻麻酱怎么没动静？哎呀，大哥上瘾了！别羡慕别人，看我的。肯定是时间太短了。来吧，哇，这次真的有！哇，竟然是3只，藏缝里去了。哎，我去，他不会抢我吧？啊！分分钟盘中餐。要多鲜有多鲜。哇塞，太美味了吧！就顾着自己吃。好啦，我提前给你们准备了麦麸迪的 buff 系列。麦麸迪自有工厂，10几年的老牌子。buff 系列是他们家研发的高端产品线。buff 丛林食谱精准配比了肉、果、栗子，鲜肉含量高，还添加了多种天然植萃，科学合理搭配，让猫咪身体壮壮。吃饱喝足的夜晚真的太美好了。